诸位朋友，大家晚上好。老师好。我们刚刚的课程讲到了臣对于君啊，就是部署对于领导人有劝诫领导人过失的一个责任。所以不只是部署要劝诫领导人，其实在家庭里面，我们当子女的，当父母有过失的时候，我们也应该要劝诫。所谓亲有过，见使根，怡无色，柔无声。所以劝别人的态度啊，也要正确，不然可能会适得其反。而且劝啊，我们要了解，一个成年人他的思想观念的形成都不是一朝一夕，所以当劝不听的时候怎么办？要悦复谏。这个悦啊，是喜悦的悦，就是啊，你要抓准时机哦，看爸爸比较高兴啊，或者看领导人呢心情比较好的时候再劝，好，不要等，不要在父亲很不高兴的时候还劝，可能会造成了一顿痛骂，所以要审时度势。豪气水踏无厌，纵使父母不能接受，我们也没有怨言，因为我们是在做我们该做的事，所以问心无愧。所以劝父母不是说他不听了就算了，以后不劝他了，那这样的态度啊，就已经忘记了我们为人子女的本分。所谓别人对不对啊，那不重要，我们时时刻刻要提醒自己，我有没有做对，我有没有尽到本分。所以部署劝导领导者，劝导上司，也要观察时机。而在劝的前提之下，要领导者对我们的信任一定要怎么样，一定要够才可以劝。我们能不能到一个公司三天，然后就直接跟老板直言不讳啊？那不可能。所以劝诫别人啊，基础在信任。我们刚刚课程里面提到历史上很有名的一位大臣，唐朝的魏征，他就很懂得抓准时机来劝诫唐太宗。魏征去世的时候，唐太宗啊非常伤心啊，哭了一段时间。唐太宗说了一段话，他说啊，以镜自照，以铜镜啊照自己的脸，可以正衣冠，自己可以知道衣服哪里没穿好，头发有没有梳好，可以正衣冠。以史为镜，以历史啊来做一面镜子看自己，可以知兴替，可以知道如何经营一个国家让它兴盛，如何让国家昌盛，他可以从历史里面学到一些经验。以人为镜，可以明得失。假如有肯劝诫他的臣民，他就可以知道他每一个政策对于整个国家跟社会是有好处还是坏处。他可以从这一些劝他的臣民当中啊，了解到得失问题。所以唐太宗说，他三面镜子破了一面。就是魏征啊已经去世了，所以唐太宗有这样的一种态度，难怪唐朝这么多的贤臣能够出来，他也能够创唐朝的贞观之治。所以魏征是我们为人臣非常好的榜样。那很多做部署的人，他们都很怕
劝长官，有没有这个现象？哦，很怕劝长官，为什么怕劝？得失心。哦，得失心，怕劝了之后连位置怎么样都不见了。所以人啊，有所得失的时候啊，患得患失的时候，就不能够啊，循着理智，循着一种正气啊，去做事。所以古人说：“无欲啊，则刚啊。”这个欲是什么意思？这个欲就是啊，自私自利啊。人有自私自利啊，他的心啊就不公正。做什么事呢？担心东，担心西，考虑东，考虑西。所以现在很多公家机关的职员，每天都在烦恼，烦恼要跟哪一个上司。假如跟错了，我们说这个改朝换代了，他假如投错上司啊，可能怎么样？前功尽弃，所谓一朝皇帝一朝臣啊。以这样子去跟上司的话，跟下来，人生会不会觉得很踏实啊？不会啊。以这样的心境啊，每天只是在，不是在认真工作啊，在干嘛？在揣摩上司的心态，哦，他喜欢我们讲什么话，我们就去讲那些拍马屁的；喜欢我们做哪些动作呢，我们就去阿谀奉承。这样的日子啊，累死了。这样的一种工作方式，能不能走完他二三十年平顺的工作？很难呐。为什么？当他要这样阿谀奉承，这样上司才会赏识他的话，那这个上司能做得久吗？所以思考啊，要想得深，要想得远。真正你阿谀奉承才会喜欢你的上司啊，保证啊做不久，到时候你绝对是前功尽弃。而反而有一些比较正直直率的人，他每天只想着我做这些公家的事是对谁负责，是对人民负责，是对国家负责。所以不管谁来当上司，我一定要尽我的本分，把工作做好。也由于他有这样的态度，所以他的工作能力日益啊提升。所以因为他认真工作，能力要一直提升，等到好的长官来了，他要用谁？他一定要用能够把事情办妥当、办圆满的职员。所以这个时候机会不请啊，就怎么样，就来了。所以呢，只要我们无欲啊，不是为了自私自利，尽本分去做事，相信啊，在我们整个人生的事业过程，应该会有很好的发展。那在这个整个工作的过程，相信啊，也是有很多的上司、很多的长官啊，对我们很照顾、很提拔。所以我在工作过程啊，遇到好的上司，不只是在能力上会指导你，甚至于啊，对你的家庭生活都会很关心。所以一个人在整个人生工作过程，我们要时时能念到这一些曾经照顾过我们，曾经提拔过我们的老板上司，这个恩啊不能忘记，不能忘记。在现在的社会当中，有一些情况啊，让我们看了会很难受。比方说有一家公司开了二三十年，
刚好发生企业危机，这个时候会怎么样？很多职员啊，马上呢把公司包围起来，把公司包围起来。这个时候谁会得利益啊？谁会得利益？没有人得利益，他可能只是因为这两三个月公司发不出薪资来，所以很多的员工啊就把厂子包围起来。现在人做事啊都逞一时的意气，都没有思考长远一点，所以一包起来，公司的营运怎么样？就下来了。营运一下来，老板没有办法经营，他的工作呢也没有了。所以常常意气用事啊，就会做出一些让任何人都不得利益的后悔事。所以我常常看到这一幕啊，我会去思考，这个老板二三十年来要扛多少风险，要承担多少责任，部署有没有想过？员工只想着我每个月有薪水好拿就好了。我父亲是从事银行业的，他说：“你不要看这老板啊，房子好像蛮大的，车子呢也开得不错。其实最常跑银行的是谁啊？就是老板。当企业发生一些经济上的危机的时候，这些老板每天呐、啊、要去为这些财路啊去打量、去打算。”所以可能所有的员工在睡大头觉的时候，老板在干什么？还在思索，还在烦恼啊。所以所有的员工这二三十年能够有稳定的家庭生活，有一份功劳啊，是绝对要记在老板身上啊。而二三十年的这个功劳却因为两三个月付不出来，就跟老板怎么样，这样反目成仇啊。所以确确实实人啊不能做这种缺德的事，不能做这种忘恩啊负义的事。所以有一句话说啊，勿以小贤疏自亲，勿以小贤疏自亲，勿以心愿忘旧恩。一个人不要因为小小的嫌隙啊，一个小小的摩擦，就疏远我们最亲的亲人，这个啊，使不得。现在人干这种事的多不多？脾气一来呢，脾气压不下，连父母都不认了，连兄弟都不理。这个太缺德。勿以心愿忘旧恩，不要因为心的一些小小的怨恨，就忘记了可能几十年的什么恩德。所以老板人生啊也有起起落落，当他在低潮的时候，你却拿着刀怎么样捅他一下，哇，那这样太没人道了。所以这样搞下去啊，一定都搞得两败俱伤。那我曾经在新闻当中看到，韩国人在十多年前发生的金融风暴，那个时候东南亚非常多国家的经济啊都瞬间垮下来，韩国的职员呢很多啊，拿着自己家里的钱跑去找老板，他说：“老板，你不能倒，你倒了，几百个家庭啊都出现状况，我们的钱啊你先拿去周转，公司啊一定要营运下去。”都有同舟共济的态度。诸位朋友，
韩国人的这种对上司对君的态度跟谁学的？跟谁学的？跟我们中国的圣贤学的啦。那现在这一幕能不能在中国人的社会看到？行不行？好，不行。那现在中国人学到哪里去了？学到西方自私自利啊，只想到自己了。所以这样下去啊，国家不能团结，企业不能团结，家庭啊也不能团结。所以我们为人部署啊，要理智，要能够啊彼此互相团结帮助。日本人对于公司的政策假如不满的时候，他们绝对不去围场，他们会在自己的头上啊怎么样绑一个白布啊，写着抗议，然后继续啊干他的工作，继续干工，公司怎么样正常运作。但是老板一走进来啊，看到每一个人绑着抗议啊，马上呢召集这些主管开始商议，到底哪一些政策有什么不妥，我们赶快坐下来检讨。那一坐下来检讨，就会调整一些做法。那他一调整，下面的员工就感受到上司老板有这一份诚意去替他们着想，自然而然这个冲突就怎么样就化解掉。所以日本人是这样做，韩国人是这样做，结果都是跟中国人学的。所以诸位朋友，我们学东西啊，一定要学好的，不能学不好的。结果这个最好的居然是在自己家里面放着，这个我们会觉得很羞愧啊，要好好啊来珍惜我们的中国文化，再造更圆满的君臣关系。好，那这我们第二轮啊是讲君臣有义，接下来第三轮是夫妇有别。夫妇有别，在讲夫妇以前呢，我们要思考一下这个夫妇关系是怎么样发展过来的。当然在古代呢，夫妇关系是直接发展过来的。古代是媒妁之言，父母之命，这样好不好？很多人都说旧的都不好，其实啊说这个话都没有深入去理解到个中的道理。假如说自由恋爱很好，古代的这个父母之命不好，那请问现在夫妻演出来的有没有比古代好？何止没有比古代好，简直是什么一塌糊涂啊。我们曾经看到有一个朋友啊，他的母亲结了三次婚，他的父亲结了四次婚，他们这个家族实在怎么样很庞大也很乱，可能在介绍的时候介绍的脑子都怎么样就搞糊涂了。所以现在的夫妇关系啊比起古代啊那真是差多了。为什么会这样呢？因为古代是父母之命，所以谁帮我们找对象？父母啊，父母都长我们几十岁啊，人生的阅历啊就特别多啊。这找对象是为了自己的儿子女儿一辈子的幸福啊，那可不是小事啊。所以他一定会去谨慎的找到一个有很好的家世可以门当户对的人家来结这个婚姻啊，结这个姻缘。
所以因为都很谨慎在找，所以离婚率就怎么样，就特别低啊。而且以前的人非常认命，他会所谓的夫妇有别，会把他的职责啊尽心尽力去做到。那我们现在年轻一辈的，不止不晓得自己的本分要做什么，又喜欢啊讨价还价，所以夫妻为了分配工作就怎么样，可能就吵起来了。我洗三天衣服，你洗两天衣服，每天在那里计较这一些这么芝麻蒜皮的小事，甚至于啊，财务都是各怀鬼胎，每一个人都有他的什么私房钱，所以夫妻的心都不能够结合在融合在一起，婚姻迟早怎么样会晃了。那也没有办法，现在时代变了，也没有媒妁之言了，父母之命，现在强调的是什么？自由恋爱。所以自由恋爱恋到现在什么结果？自由到最后啊，没有规则可言啊，家庭大乱啊，家庭又是社会国家的一个细胞啊，细胞坏了器官就坏了，所以家庭坏了，社会国家就动荡不安了。所以教孩子如何找到好的对象重不重要？重要。那请问什么时候教他？等他大学毕业再教吗？要教导他会看人，会与人相交往，这个能力就特别重要。所以在自由恋爱的情况之下，要谨记三个字，叫慎于死。对于一开始啊，要特别谨慎。所以在找对象的时候，眼睛要怎么样？要擦亮，一定要擦亮。所以要教孩子如何看人，如何看人。现在很多的年轻人没有这个概念哦，没有这个概念啊，很危险。所以我们现在看这些年轻男女在谈恋爱，都是险象环生，有没有这个感觉？都替他们怎么样捏一把冷汗。所以我在教书的时候，我有很多学生女孩子长得特别漂亮，我一看我都很紧张，现在漂亮会害死她，真的。为什么？他从小走出来，因为现在的男人都看色不看闲，所以每一个人都跟他说：哇，你怎么这么漂亮。他三岁五岁你都说：哎呦，你怎么这么漂亮。每一天他就拿着镜子干什么？照我的脸。他把大半的时间 都花在哪？花在他的脸蛋，花在他的衣服，就不花在他的什么脑子的学习啦，就不花在学习上面了。所以漂亮的女生从小就听这一些称赞啊，所以她已经很重视她的脸蛋。假如一上中学之后，这一些男生又夸她：哎呦，你真是我见过最美丽的女人。一听她就怎么样？这个迷汤一灌下去，她就飘飘然，就很危险。所以我的学生啊，都五六年级，一定要先教导他如何看人，不然到时候啊，好话一听进去就麻烦了。所以女怕嫁错郎，所以这个能力啊，一定要从小开始培养。所以我就会告诉他们，人与人相交往，人与人相交往一定啊，有他的自然的轨迹啊，发展过来。所以人跟人一开始认识啊，从相识开始，好，认识了，相识之后慢慢的才会什么相知，互相了解，进入相知的状况。这个相知现在都很困难，我们有一句话说，因误解而结合，因了解而怎么样，
因知道了、了解了而分开，哇，这真的是荒唐。都还没有了解就结合，你看现在人真是拿自己的一生啊开玩笑啊，拿自己的一生开玩笑不打紧，谁在担心呢、啊？谁在难受啊？你的父母比你难受，疼爱你的人比你啊更难受。我有一个很好的朋友，好，我有一个很好的朋友，他跟我认识很久了，他交了一个男朋友，不是很好，但是我们呢、啊、不好开口。所谓啊，当局者迷啊，旁观者清。在这一段整个交往过程呢、啊，我们也是啊替他很紧张。后来啊，他终于有一天大梦啊初醒。当他大梦初醒的时候，我马上啊开着车冲过去，怎么样呢？帮他护驾。大梦初醒，有时候又藕断丝连，是吧？所以我们赶快去帮他护驾，让他不要啊再回头了、哦，不要再回这个头。结果护驾的时候啊，就到他们家去坐。我一看到他的母亲啊，因为他母亲也跟我有熟，看他母亲谈到他这一段时间是一把眼泪啊，一把鼻涕。所以我们说啊，为人子女连报父母恩都报不完的，我们还干出一些让父母这么担忧这么难受的事。请问他的母亲啊，觉有没有睡好啊？自己的女儿谈的对象是不幸福的，你看他随时随地在什么提心吊胆。所以确实啊，我们人生要理智啊，因为我们的生活有太多的人在关怀在关心，所以交往的时候一定要先了解再进一步发展。怎么了解？一定要在自然的状况之下了解。所谓自然的状况就是就像同学一样，就像同事一样，大家都有一起什么相处的机会。这个时候你就要观察他做事认不认真，有没有责任感。你就要观察他对别人有没有关怀心，有没有包容心，这才能够看出他懂不懂对待别人、照顾别人。哦，很多的女孩子都说：“我不管那么多，他只要照顾我就好了。”一个人的爱心会这样啊？会只对每一个人有爱心，其他的怎么样都没爱心？那这个爱心是真的假的？假的。对嘛？所以我们说找对象有一个最好的工具是什么？最好的标准就是孝道。好，我们前几节课提到，他连对父母都没有关怀、没有孝顺的，他会孝顺你，不是？他会对你好，那是假的，那只是一个有利可图，等那个利变化变害了，他就怎么样？抛弃你啦，就不理你啦。所以你观察他对每一个人都关怀、都照顾，代表这个人很有爱心啊。所以你要这样去观察人才会准。但是现在的年轻人都不懂，他马上就要怎么样？今天认识的，明天开始就两个人自强活动了，是不是？就两个人约出去了，你看得准吗？绝对看不准，他绝对都把他最好的什么？不只是最好的，而且是装出来的给你看。哇，你看得很感动。那他不好的呢？通通藏起来。好，所以看人啊，一定要客观去看，要在平常他处事待人当中去看，你才能够啊，真正了解一个人。而其实啊，为什么现在的年轻男女一下子呢？就两个人在谈恋爱都没有看清楚，因为啊，受什么影响？受电视影响，受西方的电影影响。你看他们看西方电影都什么？早上就一见钟情，下午就可以去结婚了。
有没有？但是他不知道啊，西方有很多早上结婚，下午就怎么样？荒唐啊，当儿戏啊，结婚岂能当儿戏啊？结婚啊，要对对方啊负责任的啊，结婚啊，要对下一代啊负责任的啊，结婚还要对社会啊负责任啊。你假如结完婚之后没有好好教孩子，这个孩子犯下了滔天大罪，搞得整个国家这个警察还要派几百个去追他，你看浪费多少国家的资源啊。所以我们教育孩子，我们家庭里面出来的孩子也要对社会啊负责的。所以我常常讲到这一个男女关系的时候，我都会叫我一个学生站起来。都叫哪一种学生呢？叫那个平常功课不认真写，然后呢工作没有认真做的，我就把他叫起来，都叫男生叫起来。我说你不要给我结婚哦。哦，他吓得半死，不知道我要说什么。我说你呀，连自己都做不好，都不能为自己负责任的人，没有责任感的人，你不要去结婚。结了婚之后啊，还害了对方，不止害了对方，还害了下一代，不止害了下一代，你还对不起社会。哦，这么一听他怎么样？记忆啊深刻，我相信他会记一辈子啊。再来，除了他记住之外，还有谁记住了？其他的女同学啊，就知道找对象要找什么，不是找会花言巧语的，是找有责任感、有担当的人。那其他的男生听完了也知道怎么样，自己也不能不负责任啊。哦，所以又这样去提醒他，让他把这些观念啊扎下去。所以现在的年轻人因为受电影影响太大，所以他对于两性关系的正常发展没有正确认识，而且一些情歌又怎么样，听太多，好像觉得呢没有爱的死去活来不叫爱情，有没有？好像要苦得不得了，好像有刀割一样，他才觉得我这个年轻没有白过，人不轻狂枉少年，这个真是啊乱成一团。所以确实啊，父子关系要交啊，君臣关系要交，夫妇关系、男女关系要交啊。人不学，不知道啊，不懂道理啊。所以相识之后的相知啊，要能够在比较正常的生活状况之下去观察，这个知啊就比较客观，互相认识了解之后会产生什么，珍惜对方一种对人的态度，珍惜对方对我们的关怀付出，就进入相习的阶段。相习阶段再透过相交往的过程取得一些人生价值观的共识，就进入啊相爱的阶段。相爱到之后呢，时机成熟了，就是两方家长也都很认同啊，你在这个相交往过程不只是你们两个要交往啊，要把这整个状况也能够让父母都能接受能了解。很多父母啊不认同的婚姻啊，很高的比例都会怎么样？都会失败，都会失败。为什么？因为父母不认同的时候，一定有他的看法。假如男女之间真正觉得很适合的话，你不要太急促啊，就进入婚姻。你假如真正觉得彼此之间真是
非常坦诚真诚的要相交往，可以缓一下，你走的让你的父母更能接受了，更欢喜了，再怎么样走入婚姻，甚至于是男方可能呢表现得更好了，更突出了，那父母对方父母比较放心了，再走进去，有被父母祝福的婚姻啊，才比较容易长久。所以就走入相爱之后呢，要结婚。结婚是不是结束了？不是哈，有一句话叫“结婚就是爱情的坟墓”，有这么惨吗？夫妻关系是要靠经营的，甚至于夫妻关系经营的好啊，会比相交往的时候更怎么样？更甜美啊，更心心相惜。我常说啊，一个人的爱情是不是真情真意，年轻的时候看不准，什么时候最准？常常在初一十五的时候都会有一个电视广告。什么电视广告呢？一个老先生啊，带着他的太太啊在散步，走在路上，老太太告诉老先生说，明天要吃素哦，初一十五怎么样，要吃素嘛，他提醒他老伴啊，明天要吃素。你看那个老夫老妻啊，彼此啊互相扶持到人生的终点了，那种情啊真正是源远流长，所以这种才是真情真爱。而为什么到那么老的时候夫妻感情还这么好？绝对要透过彼此的付出，彼此的用心，也就是要去经营生活，这一点就很重要。我在讲这一段的时候，我的学生都非常认真听，很认真听。刚好我带完一个班级啊，把他们送出门的时候，突然呢，我走进校门来啊，走进教室就看到一本笔记本，我也不知道是哪一位同学留下来的，我觉得那个好像上天的安排，就刚好他就忘记带回去，结果我把这个课本一打开了，笔记本打开，这个学生啊，把我除了教科书以外的内容啊，一五一十怎么样，都抄下来，好，我是一则以喜啊，一则以忧。喜的是学生很受教啊，你告诉他这些做人的道理啊，他听得很高兴。诸位朋友，为什么讲做人做事道理他听得很高兴？因为他觉得他马上可以什么？可以在生活当中受益去用啊。所以我就看到学生抄的相知、相视、相知、相惜、相爱、结婚，后面还打一个括号，要经营，所以我很高兴。还看到其他的句子，先天下之忧而忧，后天下之乐而乐，还有鞠躬尽瘁，死而后已，很多我上课补充的内容他们都把它记下来，所以很欢喜这一些观念能够让学生啊去受益。忧的是什么？忧的是不知道有没有讲错啊，到时候误人子弟啊，可不得了。所以我们对于学生也好，对于我们自己的孩子也好，这一些做人处事的观念要赶快引导，赶快教。这一些观念等他上了中学来教，来不来得及啊？就不好教啦，他很容易就受整个社会环境跟同侪的影响，所以这一些判断力你要提早啊扎根。那我们接着呢就会跟学生讲，要如何啊去判断什么叫做爱，什么叫做爱。好，爱啊是一个会意字，
一个心加上一个受。什么叫心受呢？就是爱啊，就是用心去感受对方的需要，别人的需要才叫爱啊。所以当有一个人处处都替你着想，处处要成就你，你的感受是什么？非常欢喜，非常温暖。所以爱的感觉是什么？是温暖的。爱的感觉是温暖的。诸位朋友，您现在感觉得到温暖吗？假如你跟这一位朋友也好，你的亲人也好，在相交往过程觉得很温暖，那一定是对方啊，很懂得替你处处着想，好，懂得替你处处着想。我们刚刚提到了这整个过程啊，现在的年轻人啊，他不会这样走，所以一下子呢，就两个人相交往，结果一交往发现不适合了，怎么样？就想呢分手、分离。但是因为一开始没有谨慎啊，所以到时候遇人不熟，他要不要让你分手？要不要？可能就不要啦，到时候就很麻烦了。所以现在很多男女关系谈到最后互相冲突、互相伤害，甚至于还有很悲惨的悲剧发生，都是因为男女的这一种情感的错误，也是因为一开始怎么样不谨慎啊，找对象不谨慎。我们常常听到很多年轻人说啊，现在假如没有谈朋友啊，谈男女朋友觉得自己很丢脸，所以为了啊要赶流行才怎么样，才去找对象交往。这种心态啊，会陷自己于很危险的境地去。那为什么年轻人会有这样的态度？原因在哪？从小接受这种情歌啦，这种电视节目的渲染太严重了。所以听说啊，现在幼儿园都会谈对象，谁跟谁是一对，谁跟谁又是一对，我们可别笑啊，听起来很好笑，你再细细想想很恐怖啊。这些污染对孩子的内心啊有很大的影响。所以有一个小孩小学生啊怀孕啊，不知道父亲是谁，查不出来，不能确定是哪一个。结果访问这个小学的女孩子啊，问她，她说啊，现在没有男朋友啊是很丢脸的事。小学生讲出来的。所以我们面对自己的小孩，面对学生啊，要好好教啊。而要让孩子防止这一些什么传播媒体的污染，所以让孩子看电视一定要选择这种色情暴力、这种爱恨情仇的戏啊，不要给他们看。好，然后进一步啊，教导他如何去判断什么才是真正的关怀、爱护别人。所以，当我们懂得爱护别人，一定是给人家很温暖的感觉，很欢喜的感觉。假如你今天交的这一个朋友，还有交往的这一个对象，让你每天压力都很大，很痛苦，这个时候你要马上怎么样？要赶快啊，做抉择啦。事情越拖怎么样？会越复杂。所以这个时候就了解到对方啊，可能是拿着爱怎么样来威胁你啊，我很爱你，所以你应该替我怎么做，我很爱你，所以你今天呢
你就只能陪我，不能陪你爸爸妈妈。会拿着爱啊，去要挟对方，去要求别人。所以现在男女在交往轻不轻松啊？很多啊都很痛苦。所以因为人不懂得如何去爱别人，如何去替别人着想，所以爱还确确实实要学啊。所以《弟子规》里面有教我们如何去爱人，所以有一篇叫泛爱众，凡是人皆需爱。那到底如何爱人，后面的内容呢，就包含在整个处事待人言语行为当中去落实对别人的爱心。好，所以爱的感觉是温暖的，这一点要注意，绝不是像情歌一样爱得死去活来，那个呢不叫情，不叫爱情，那个叫什么？那个叫欲啊，时时想要控制啊，控制对方，要占有对方，所以才会让彼此啊压力这么大，那个是欲，不是爱。所以这个欲啊，穿着很漂亮的衣服，装扮成什么？装扮成爱啦。你没有好好看清楚，会被他骗了。第二个角度啊，可以判断是不是真正的爱啊，是言语是正直的。诸位朋友，我这个标准绝对不是男女关系的标准而已，是你所有的亲友啊，是不是真心爱护你的，都可以拿这个标准来衡量。所以爱的言语是正直，是真正为你着想，而不是花言巧语，不是花言巧语。所以我在讲这个课的时候，把这个相识、相知、相喜、相爱、结婚分析给学生听之后，我会问他，假如有一个男生跟你说，第一次见到你，他说我好爱你哦，你要不要相信？他马上从相识跳到哪里？跳到相爱了，这个叫不是自然现象，一定是假的，这个就是错误的。还有的说才交往三天就说我一定要娶你，马上从相识跳到哪里？跳到结婚啊。好，我就跟他们说，这个绝对都是骗人的，都是花言巧语，言语啊都不正直。言语不正直代表他一定是有所目的跟企图，等到他这个目的达到了就怎么样，就把你抛弃了。所以要会判断对方的言语啊，花言巧语不能听。但是说归说啊，女人最怕的就是什么？所以没有相当的功夫啊也不行啊。有一个朋友很有意思，他第一次见他先生的时候，他先生告诉他说，他说你的牙齿不好。第一次见面哦，男女第一次见面呢，他先生马上就跟他说你的牙齿不好。这样的人好不好？有没有很正直啊？你看非常正直，第一次见面就说他牙齿不好。然后呢 他先生啊，那时候刚认识嘛，他先生接着又跟他说，你的牙齿不好，所以你的肠胃也不好。很有推理能力啊，牙齿不好，咀嚼不好，消化怎么样就不好嘛，增加胃的负担，长期下来胃就不好。他讲的是不是实话？实话。所以他就是因为啊，他先生第一次就可以直接告诉他说你的牙齿不好，他说这个人非常正直，绝对不会讲什么假话，所以后来他就嫁给他。他们现在夫妻相处也挺好的，也很好。所以呢，我们要判断好，言语要正直，而不是花言巧语。甚至于很多的朋友，很多给你阿谀奉承，那个话都不是真的。我们要懂得去判断，去分辨。
好，接下来，心地是无私的。一个人有爱心的时候，会不会对一个人有爱心而已？绝对不会的。所以他应该是对很多的人都很关怀，这样才对。很多的女性都说，她说我先生啊，第一是父母，第二是兄弟，第三呢是孩子，我排最后。其实啊，他在讲的时候啊，内心还是什么，还是有点安慰的、啊、因为先生懂得孝顺父母，有爱兄弟，他那个对人的爱心关怀啊，情谊啊，才是什么，才是真的啦。那你陪伴他几十年下来，他这种对你的情谊就会越来越深啊。好，所以这个心地一定要无私，它才是真的。好，最后行为是成全的。当你有很多好的想法要去完成的时候，他绝对会随喜功德，他绝对会很认同你去做。尤其是当你要孝顺父母，当你很有爱心，当你在落实圣贤教诲的时候，他一定会打从心里啊赞叹你，甚至呀、啊、推你一把，这样才是真正的爱。现在很多的年轻人在交往的时候都不敢把对象带回家里去，甚至于说啊，我想回去陪陪我爸爸妈妈。他说：“哎呦，我难得放假，你就今天就陪我，别回去了。”这样的男人要不要交？危险，不能交。因为假如你要回去孝顺父母，他一定会怎么样？欢喜，赶快回去。甚至于他说：“我陪你回去。”那为什么这些年轻人不敢跟着对方回去他的家里？原因在哪？原因在啊，对方的父母都有人生阅历啊，到时候一看他马上怎么样，照妖镜一照出来，原形毕露啊。所以现在年轻人都很怕见长辈，因为内心啊德行不够。所以当对方有好的这一些想法的时候，我们要随喜他，这样彼此的感情啊，彼此对彼此的一种认同啊，会越来越高。我们有一个朋友，他的妹妹啊，在夏威夷留学，在夏威夷工作，但是因为刚好这一段期间身体不舒服，所以整个经济啊就下滑下来。我这个朋友是他的哥哥。他马上啊，把他两年多来的积蓄啊，全部汇给他妹妹。相信这个动作一做下去，谁最欢喜啊？他的父母啊，最欢喜。兄弟姐妹有爱啊，那是父母最放心的一件事。这个动作要做的时候，他还是去委托他太太说：“你帮我啊，把他汇过去。”假如你是太太，你会说什么？这个钱还不是先生一个人赚的哦，是什么？一起赚的呢。结果他的太太很欢喜的把这个钱汇过去，成就先生这一片啊有爱妹妹的这种兄友弟恭的德行，还当面啊就跟他先生说：“我很佩服你这么做。”好，我很佩服你这么做。所以他处处啊看到他先生的优点，所以他夫妻啊相处就很和乐。所以当我们的另外一半做出来的事是非常好的事，我们一定啊要全心全意支持他。所以行为是成全的，而夫妻关系都是遵循道义啊，这个家庭的后福啊
一定无穷。好，那我们这一节课先谈到这边，谢谢。诸位朋友大家好，我们刚刚提到从四个角度可以去判断到底是不是真正的爱，是不是真正的关怀。我们复习一下，第一个，爱的感觉是温暖的，爱的言语是正直的，爱的心地是无私的，爱的行为是成全的。我在杭州讲课的时候，有一个朋友说：“蔡老师啊，这个还要再加一条。”我很欢喜啊，他给我提意见。他说啊，还要加一条：“好学善书，好学圣贤书。”这一条很重要，因为不学圣贤书，这一些态度能不能学习？学习到，能不能学习懂得给人温暖，能不能学习到心地宽广无私，就学不到。所以这一些态度啊，还要透过圣贤教诲才能够扎得下根。好，那我们看到这几点呢，可以自己思考，自己是不是用这样的方法，这样的态度在对待别人。诸位朋友，这个是很值得深思的问题。再来，我们自己身旁有没有这样的朋友，这样的亲人？假如说，哇，都没有，我好可怜。但是啊，都没有是结果，原因在哪？原因啊，还要往自己找。圣贤人说：“爱人者，人恒爱之啊；敬人者，人恒敬之。”所以，你真正懂得爱人的时候，就能带动别人的对你的关怀，这个人与人的良性循环才能够带动起来。所以，要要求亲友互相关爱。前提要我们先懂得去爱别人，所以今天我们学完之后啊，我们就要用这样正确的态度去爱护、去关怀他人。相信啊，不出三个月、六个月，您的整个家庭也好、人际关系也好，都会
起很大的变化。所以很多人生的好戏啊，绝对不要只在电视上看，要把这个电视里面感人肺腑的情节搬到哪里？搬到自己的家庭，搬到自己的生活当中，来好好演人生的好戏。所以我们一定啊，要先主动的去关怀别人，带动人与人的关怀，人与人的良性循环。那会判断之后，也相识相知相喜相爱了，之后走入婚姻，那就是另外一个大的课题了。在走入婚姻当中啊，有一点很重要，就是要建立家庭的共识。到底组这个家庭最重要的工作是什么？这个男女双方啊，一定要有同样的看法。诸位朋友，您觉得家庭里面最重要的一件事是哪件事？是哪件事？很多人说赚钱，赚钱，没有钱啥都不行。很多的家庭很有钱，但是家里一塌糊涂，有没有？有。我们接触很多企业家，有一些企业家他很有善根啊，很善良，他在企业也做得很好。常常我们有机会坐下来聊天的时候，他都说啊，我们那一群企业家穷得只剩下钱。所以确实啊，人心啊不懂得如何待人啊，到最后内心啊会很空虚啊，甚至于啊连自己的孩子都没有办法沟通。这个就是人生很大的一个错误的经营。所以一个家庭最重要的共识就是要把下一代教好，所谓的制药没落教子。人生最重要的是把下一代啊教育好，让你的下一代能够承传你的家风，能够光宗耀祖，承先启后，让你的后代子孙啊都能够兴旺。所以教育好你的下一代是大事。不止家庭最重要的一个大事是把孩子教育好，连一个国家最重要的也是把他的下一代教育好。他总不愿意他的国家这个朝代啊就传到他就断了。假如传到他就断了，那他对不起谁啊？对不起列祖列宗，对不起后代子孙。他总不会希望祖宗骂他，连后代子孙都骂他吧。所以皇帝一登基啊，先做哪一件事？立太子。所以可见得一个国家一个朝代对于后继有人这件事啊是摆在第一位。所以以前的皇帝都是请来全国学问最好的这一些读书人啊来教育他的下一代。诸位朋友，你不要羡慕那个当皇子皇孙一定是生活很优厚啊，其实不然，他们天还没亮啊就得啊起来念书了，因为他们要承传一个朝代啊要有很丰富的学识才行。所以一个国家都这么重视这个后代子孙的教育，当然一个家庭啊也要重视教育。一个人的中晚年能不能真正好命，关键在哪？关键在你有没有把孩子教好。假如夫妻两个都很有社会地位，
家里面生活很优厚，但是孩子因为失教，在外面游手好闲，甚至于啊，这个父母亲在家里都不知道今天又会搞出什么名堂出来，这样的父母中晚年能不能真正有好日子过？那不可能。但很多的人都找到中年的时候才发现啊，怎么样，我经营家庭的重点轻重缓急啊，摆错了，没有把孩子的教育摆在第一位。但是这个时候后悔怎么样，来不及的。所以后悔后悔啊，都是后面才来悔。有一个案件啊，是孩子从小啊被父母娇生惯养，伸手要钱就给他多少。所以你看钱有没有解决问题？钱没解决问题，因为夫妻太有钱，孩子伸手就要拿。后来给到最后呢，一个月要花个10000多块钱，才在读书而已，所以他父亲觉得不对劲了，就跟他说，从此以后不给你钱，不给他了，把他送去当兵，去西藏啊，当了2年兵。当回来之后，因为啊，一些习气怎么样，太深了，改不过来，还是啊跟他父亲要钱。他父亲狠下心来都不给他。结果这个儿子啊雇了杀手杀他的父亲。当这个儿子跟这个杀手啊在他们家门前等，结果当他父亲走出来，他跟这个杀手说，待会有一个人会从哪里走出来，对于整个情况啊描述的是一清二楚。这个杀手说，你怎么这么清楚，这到底是什么地方？他说，这就是我家。那杀的人是谁？是我父亲。所以这样的悲剧啊可能不是只有这一出戏而已啊。当我们没把孩子教好，可能这一出戏啊都有可能搬到我们的面前来演。他不止啊把他父亲杀了，因为他父亲的钱啊的钥匙，保险箱钥匙在他母亲手里，所以他母亲也被杀害了，所以这个新闻也报得很大。所以你看，没有好好教育好孩子，宠坏了，再多的钱怎么样，也不无法再解决问题，无法再解决问题。所以现在啊，头痛的父母很多，但是真正肯把孩子教育摆在第一位的父母啊，却不多。所以有一些道理你不给他讲清楚啊，他真的很难啊放下他名利的追逐。其实说实在的，名利的追逐快不快乐啊？名利的追逐对家庭生活充不充实？一点都不充实。所以现在要提倡爸爸回家吃晚饭啊，不然家庭的气氛都怎么样，都不见了。所以不要把人生经营成什么呢？不要把人生啊经营成忙。中国字很有智慧，这个忙是会意字，一个人忙的时候代表什么？心怎么样？亡啦，死啦，不敏感啦，不能去体察到别人的需要啦。所以人一忙啊，你就头脑都不清楚，甚至有时候忙的
突然回过神来，啊，一个月过去了，啊，我儿子都几岁了，忙坏了。有一个樵夫啊，每天砍柴卖柴，上山砍柴，下山卖柴，上山砍柴，下山卖柴，就这样过了好多年，他的日子就是这样。有一天呢，他走到一棵大树下，停下来休息，就坐在那里，把他的这个背的柴啊放下来，坐在那里。他的伙伴啊走过来，就跟他说：“走了，走了，赶快上路了。”他的伙伴啊催促他说：“走吧，上路了。”他跟他的伙伴说：“等一下吧，我还在等我的灵魂啊，跟上我。”诸位朋友，我们在这么忙碌的人生当中，请问我们的灵魂跟上了没有？我们有没有清楚明白每天在干啥？所以忙到最后啊，人生真的是会觉得走得一点都不踏实。听说成龙有一次啊，兴高采烈要去接他儿子下课，跑到学校门口等了半天都没等到他儿子。后来刚好遇到他儿子以前的老师，他的老师跟他说：“你儿子都已经念初中了，你还到小学来等。”所以你看，忙到最后啊，也忙啊，忙到最后看不到亲人的需要了，看不到亲人的感受，所以很多人走到中年呢，夫妻关系出问题了。孩子也跟他不能沟通了，他还搞不清楚状况啊，因为太忙了，整个所见所闻都好像被蒙起来了。当他人生继续这样走下去，拼搏了几十年，结果家庭也不和乐，身体也搞坏了，所以他就觉得我人生这么拼命，怎么走成这样？真是心里觉得怎么样，很茫然，到底人生应该怎么走才对啊？所以茫茫茫的人生啊，不能走，要活得明白清楚，每走的每一步啊，要踏踏实实。所以要让家庭能够幸福美满，绝对不是偶然。所以今天你要教育好孩子，绝对靠的不是钱，而是你的陪伴，你的用心才行。我曾经跟很多家长分析过，我说你们都觉得有钱啊，可以成全孩子的学业，其实不然。我就跟他们分析啊，我观察到班上有补习的孩子，比方说前十名有补习的孩子有五个，没补习的孩子有另外五个。你看谁的成绩会比较好？好，我们细细去分析，这个有补习的，一看到今天上课的东西，说我在补习班听过了，他还会拍拍左边、右边的人说：“我听过了，我听过了。”他自己觉得怎么样？很骄傲啊，所以他在上课的时候慢慢的就缺乏什么专心啊。一个孩子从小不专心的，以后求学问啊是一个很大的毛病啊。假如今天上的课他还没有学过，他会怎么想？他会想，反正补习班老师还会教，我之后再听就好了。所以专注度啊开始下降，人只要一不专心听课啊，整个学习状况就一直下滑。那这些孩子在考试的时候，我又观察到考试一两个礼拜以前都抱着一张纸，什么纸呢？补习班帮他整理的重点，所以是标准的临时啊抱佛脚，
只被这一些老师整理的。当考完试之后，我想可能不到一天，他就怎么样，通通还给老师了。而其他没有补习的孩子，上课都很专注。然后所有要考试的科目，他会自己啊画重点，自己整理，所以自己动手之后啊，所有读书的方法技巧啊，就点点滴滴怎么样积累起来。所以花钱的人让孩子不专注，让孩子都依靠补习班老师，而不训练自己读书的能力。然后没补习的反而啊上课专注，反而懂得如何做学问。所以这样的孩子只要上了小学，上了从小学上了初中中学，两边的成绩会怎么样迅速啊拉开来。这个也是我的经验，因为我小学也没有补习，我有好多同学都有补习，结果一上初中，他们的整个成绩就跟我们、拉开来。所以教育孩子啊，你还是要自己陪伴他读书。现在的父母啊，不止没有照顾孩子，还把照顾孩子的责任、推给这个代理父母。我们刚刚提到的，谁是代理父母？补习班呢？而这个补习班也很难啊，训练孩子读书的能力跟态度，所以花钱不一定有用啊。再来第二个，保姆。交给保姆来当妈妈，保姆连普通话怎么样？连普通话都讲不好，很多还娶印尼的太太、泰国的太太，或者是找泰国的保姆、印尼的保姆，这样下一代会教成什么？所以现在下一代的语文能力啊越来越低，就是父母不教，教给谁？教给保姆。保姆会不会用妈妈的态度教小孩？不会啊，用什么态度？用仆人的态度啊。所以他对孩子是百依百顺，所以孩子是恃宠而骄啊。那很多那个保姆带出来的孩子要出门的时候，坐在椅子上双手双脚一摊，干什么？帮我穿衣服，帮我穿袜子穿鞋子，连基本的生活能力都不够。这些孩子到学校去啊，老师派工作给他做扫地工作，他会跟老师说，老师我给你钱你帮我做，完全没有这种劳动啊勤奋的态度。所以保姆不能教出好孩子、不能教出好孩子。好，接下来我们来看还有另外一个代理父母、就是电视电脑，是吧？孩子一下课马上就交给谁？交给电视。很多孩子一天看电视看几个小时，哇，看好几个小时，这样教出来教成什么样子啊？教成什么样？电视电脑里面很多都是暴力跟色情的内容，所以现在孩子脾气大不大？很多都有暴力倾向。我的观察不止男的有暴力倾向，现在很多女孩子啊也都很有暴力倾向，都看这一些卡通这些电视。
所以当我们在那里赚钱的时候，到底我们的孩子成长成什么样子啊？要三思啊。所以照顾孩子至关重要，所以才强调夫妇有别啊，夫妇有别。好，诸位朋友，别在哪里？别在哪？别在他的职责，别在他的职责，个人负责的本分啊，不一样。我们说的男主外女主内，男主外女主内，因为一个家庭里面有两件最重要的事情，一个是经济面，要有经济啊来维持一个家庭，另外一个就是精神面，还有教育孩子这一方面，两个重点。所以古代男的负责经济面，女的负责精神面，负责教育孩子这一面。所以划分清楚每一个人，夫妻彼此尽心尽力，而且是互相感谢。因为有先生在外面努力工作，家庭才能不予匮乏。而因为有太太在家里相夫教子，才能够让先生没有后顾之忧，才能够让家族后继有人。所以他划分得很清楚。那现在很多人说，夫妻假如不一起赚钱，经济面啊撑不了。诸位朋友，你觉得这句话有没有道理？现在这个时代啊，很多话听起来好像都很有道理，事实上你细细去想啊，不见得有道理。你赚再多的钱带不走啊，而孩子的教育却影响他一生。那我们回想一下，我们父母亲那一代有没有很多钱？没有，可是却教出很多的孝子，教出很多刻苦耐劳的孩子。而现在这么有钱，教出了什么？教出了一大堆好吃懒做的孩子，甚至于都不会感恩的啊。所以到底是有钱好还是没钱好？因为家里的生活拮据一点，反而让孩子觉得父母非常辛苦的教育他们，父亲又很辛苦的赚钱，所以他们念念啊是对父母的感谢。所以我们的上一代为什么读书这么认真，为什么工作那么勤奋，念念想着父母那么辛劳，我要报父母的恩啊。所以他从小就有这个志向，读书不用人家操心啊，工作啊也会积极认真。所以祸中有福啊，现在人钱很多啊，福中有祸啊。孩子反而从小花钱很奢侈，因为你没有时间陪他，对他很愧疚，他要什么，你就给他买什么，而这个欲望。